在中餐厅第二季中，赵薇的舅妈花变开门迎客了。紧邻的发型配上可爱的发饰，再加上赵薇这双天然大眼，过了这么多年，这还是我们认识的那个小燕子，一点都没变。发型对女孩子视觉上的年龄影响太大了，来学学这些减龄发型吧。赵薇还是小燕子，全看发型怎么扎。《还珠格格》的播出已经是2003年的事情了，15年过去，时代变迁，但看到中餐厅中赵薇麻花辫的形象，不禁大呼天哪，这还是15年前的小燕子。一条低麻花辫放在一边肩膀上，米色的发饰，洁身的脸色刚好，再加上标准的赵薇式大眼睛，哪里看得出已经出道20多年了吗？想要减龄，除了皮肤的保养很重要以外，更不能忘记要用正确的发型修饰自己哦。一个好的发型让你回到学生时代，不是猛发型减龄，他们早就会了。擅长用发型来减龄的女明星很多，有了他们，让他们在镜头面前更自信了。可自己的女儿拥有复制粘贴功能的戚薇，凭什么这么大的人了还能跟女儿一块被比较？还不是因为她的双丸子头。戚薇真的是双丸子头的死忠粉了，她本来就 Q 弹的脸蛋配上这个发型简直绝了，够不够减龄你说了算。郑和惠子前几天刚在微博上发了自己的自拍，看了只想让她换回学校，双麻花辫配上她这整齐的齐头脸，小小的脸蛋，看着就好想捏捏他呀。这样的脸蛋成年人拥有真的不犯法吗？双麻花辫真是功力不浅，在高马尾超好看的赵丽颖在童颜这方面也从不认输，平时将头发披下来的她是女神，可一旦扎起了高马尾根本就是小朋友。一个好的发型年轻不止十岁，娱乐圈里已经有了无数选错发型导致整个人都减分的案例了，但是同样也有太多值得我们学习的发型。发型除了能够改变气质、脸型、个人风格等以外，用来减龄更是有效。谁说我们不能做个大龄儿童呢？在减龄发型里，几大要素要记住：头发要扎高，就像我们小时候一样，扎得高高的才显得有活力，蓬松很重要。头发太过于贴头皮，或是太规矩，都会显得比较死板。巧用丸子头，丸子头可以扎一个或者几个，巧妙的运用丸子头是必备神器。八姐选了几款日常又出彩的减龄发型给大家，快来看看吧。不普通的马尾，如果扎马尾只有扎起来这一步的话，这样的马尾未免有些太普通了，韩剧里女主就算扎个马尾也是那么的戏精，快来看看怎么做到的吧。有刘海的妹子可以先用空心卷把刘海卷起来在做发型哦。Step 一，用吹飞机将发根吹得蓬松，会显得头顶好看，发量更多。Step 二，用卷发棒将头发卷成大波浪，更有助于塑造韩系的感觉。Step 三，用手将卷好的头发团起来向上拖，会有助于头发定型。Step 四，将头发全部卷完后，扎一个最普通简单的高马尾即可。记住，一定要高落。Step 五。拿出任意一小撮头发，绕着头绳绕圈，把头绳盖住，然后用一个小夹子将绕完的一小撮头发固定。Step 6，取掉空心卷，整理一下刘海，这样一个好看的韩系高马尾就完成了。这样的马尾是不是看似随意，但其实很精致呢？小心机，快学起来哦！万能丸子头，丸子头是减龄必须有的。可是每次只有洗澡前随意扎的丸子头都爆好看，到了想出门了又扎不出同样的效果。八姐教你怎么半分钟扎出好看又不经意的美丽丸子头。Step 一，把头发抓松并扎高成马尾状。Step 二，以一根食指为固定点，将头发绕着食指绕圈，并用另一只手固定好绕完的头发。Step 三，取一根头绳将绕好的头发绑上即可，结束后记得拉松两侧和头顶的头发，制造蓬松感哦，这样还会显脸小呢。丸子头的小技巧现在学会了吗？双马尾摇摇，双马尾永远是减龄的经典发型。
普通的双马尾过于平庸，不喜欢。八姐来教你一款在日本爆红的少女系双马尾，让你成为人群中的亮点。Step 一，卷好头发之后，将头发从正中间分开。Step 二，以耳朵为分界，将上面的头发扎成马尾。Step 三，剩下的部分编成三股辫，用发圈固定好。Step 四，把下面的三股辫和上面的马尾辫用发圈固定在一起。Step 五，两边进行相同步骤，注意左右对称哦。Step 六，像系鞋带一样，在两侧的三股辫中间交叉系上缎带。Step 七，把缎带固定到上方，最后扎好蝴蝶结就完成了今天的减龄发型教程。帮到你了吗？快去一起安排一下，做个撒娇的小朋友吧。以上教程图片 GIF 均来自网络 The End。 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